中央电视台，中央电视台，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您现在收看到的是2014环中国国际公路自行车赛武汉赛段的比赛情况。那么今天的比赛呢，是环中赛第二阶段比赛的第三个赛段，由武汉江夏到蔡甸。那么今天的比赛呢，全程是143公里。在比赛当中呢，设有一个4级的爬坡点，并且设有3个途中的冲刺点。现在我们看到的画面上给出的是今天比赛的出场名单。各个车队的队车呢，会根据今天比赛的出场次序来排定自己队车的位置。这是我们看到第二个阶段郴州到嘉禾赛段结束之后排名前16位的选手。那么中国车手王伟银也是穿有代表大中华最佳的白衫，排在第20位。可以，所有的选手在赛前集结好。今天的比赛呢，是来到了中国中部的著名城市武汉，由武汉江夏出发，终点设在蔡甸。那么比赛的最后的20公里呢，将会是一个环湖的自行车绿道的骑行。那么根据在赛前对赛道的了解呢，整个赛道也是路面比较狭窄，只能够容纳一台正常的机动车通过，所以呢，今天比赛赛段的最后20公里可能会对选手们在终点前的冲刺造成很大的影响。那么我们在比赛当中呢，也是拭目以待。现在的比赛也是正式发枪开始。我们看在比赛开始之后呢，首先有2名选手从大集团当中突围出来，其中包括来自台北 RTS 森迪克车队的一名车手。那么来自台北的 RTS 森迪克车队呢，目前他们的车手 Boris 是拥有黄衫。我们现在在画面当中看到 Boris 身着黄衫，也是处在整个主集团的前方。那么在他的前边呢，有3位是他的队友，在整个主集团的前方来领旗。那么现在呢，2名选手是试图从主集团当中突围出来。这就是我们常说的兔子选手。其实呢，对于今天这个赛段来讲呢，很有可能会给兔子选手呢创造一个很好的摆脱集团的机会，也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在比赛赛段的最后的20多公里的距离。因为在这20多公里的距离上呢，道路呢会比较狭窄，所以呢，其实对于突围出来的小集团的选手来讲呢，相对来说获得的骑行的空间和冲刺的空间呢会更大一些。而对于后面的主集团来讲呢，道路过于狭窄，其实对于选手们来讲呢是不利于选择自己骑行的路线，而且呢，对于追赶前面的突围的领骑选手来讲呢，也是不利于提高整个大集团的追赶速度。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主裁判位于裁判总裁的总裁车上，那么现在在处在整个主集团的后方，在观察整个主集团前进的状态。那么现在呢，领先的选手呢已经是变成了3名。3名选手也是很有默契的，形成了一个前进的一个队形，那么互相在领旗。现在我们看到的是维塔利41号，来自科尔斯洲际队，目前呢是黄衫的拥有者。因为环中赛第二赛段的比赛呢，路途呢相对来说都比较的平坦，所以呢，维塔利目前在原点山的积分排名上呢是有
拿到了一个积分。那么同样是拿到一个积分的呢，还有153号赵京彪，来自于中国恒翔洲际队。赵京彪呢是排在了第二位，因为呢两个人在名次相同的情况下呢，首先要比的是两个人获得特级、一级、二级、三级、四级爬坡点的第一名的次数。如果呢这几次次数呢都是相同的话呢，就要比较两个人在个人总成绩榜上的排名了。排名靠前的选手呢是获得圆点山。好的，我们现在看到的是112号马蒂亚啊，来自于乌克兰阿姆尔维塔，他在向主裁判申请，要求队车上来给他提供一些帮助。那么我看到这个动作呀，其实在比赛的规则当中是不允许的啊，选手在比赛当中是不允许借助外力。那我们现在看到是裁判在提醒选手刚才有摔车的状况。那么其实呢，在比赛当中，尤其是主集团当中，因为选手之间的距离呢相互来说都比较的近，所以呢稍不留神或者有一些意外的路况出现呢，就会出现这种大面积的摔车。那么处在主集团当中呢，选手一定要集中精力才能够避免这种状况。好，我们现在看到在主集团前方有4位来自于台北 RTS 森地克车队的选手，其中就包括黄山鲍里斯。现在是3位领先的选手组成了一个小小的领先集团，在主集团的前方分别是24号、121号和96号3位车手。好，我们现在看到圆点山的拥有者来自科尔斯洲际队的维塔利，那么他呢是后轮爆胎，现在技师是帮助他快速的回到大团当中。现在主集团当中 RTS 森迪克依然是在牢牢地掌控着整个主集团前进的节奏和速度。好，现在我们看到的依然是3位在前面领骑的选手，24号丹尼斯、96号马克斯和121号埃尔琴。3位选手呢也是相互的在领旗，希望呢能够提高自己在前面领先的距离。那么现在我们看到的是161号黄山的拥有者鲍里斯，目前的鲍里斯是在队友的掩护下处在整个主集团的最前方啊，表情比较轻松。那么在目前的个人总成绩榜上，鲍里斯是领先第二名迪诺10秒钟的优势，对于他来讲呢，10秒钟的优势呢还不足以确保自己能够获得最终的黄山。但是呢，对于鲍里斯来讲呢，他个人的冲刺能力呢非常强，而在后面环中赛第二阶段的比赛当中呢，大多数的赛段是以平路的冲刺为主，所以呢，对于鲍里斯来讲呢，应该说他是有具备这样的优势和能力，能够保住黄山的。但是我们要具体来看他们的车队和他个人在后面几个赛段的比赛的状态。目前我们看到最前面的3位的为鲍里斯提供掩护的领骑的选手都来自 RTS 森迪克车队，其中呢也包括乌克兰的国家冠军鲁士兰。鲁士兰呢是在今年刚刚加入到 RTS 森迪克车队当中，那么也是作为本次参加环中赛当中为鲍里斯提供掩护和代冲的一位选手，这样扮演这样一个角色。那么我们刚才看到呢，鲁士兰身着的这个队服啊是一个蓝色的队服，与 RTS 森迪克的这种黑色的骑行服呢是不太一样。这是因为呢，鲁士兰是获得了本年度的乌克兰的国家公路赛的冠军，所以呢他也是根据规定可以身着这样一件代表国家冠军的冠军荣誉衫啊，有所区别。这是国际自盟在自行车比赛当中给予冠军车手的一项，可以说是一项荣誉吧，这是在比赛规则当中允许的。现在我们看到的是主集团的后方，42号选手来自于科尔斯车队的米哈伊洛。好，这辆白色的车呢，就是我们在比赛当中常说的医疗车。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如果车手呢觉得自己的身体出现了一些不适或者有伤病
啊，或者比方说像小腿抽筋啊等等这种状况，他可能会要求医疗车给他喷一些降低温度或者是缓解肌肉痉挛的一些喷雾，或者采取一些临时的简单的治疗。所以呢，对于医疗车来说呢，在比赛当中它的位置啊要时常去调换位置。而且呢，我们其实在有一些大赛当中，尤其像环法、像环意、环西这样的国际性的这种大型的自行车比赛当中，我们经常会看到医疗车呢都是敞篷车啊，因为呢敞篷车呢它因为在比赛当中呢可能能够有一个更大面积的去接触选手的一个空间，而且呢选手也更容易能够来接受医生在车上行进的过程当中给自己提供的一些医疗的帮助。所以呢，这对于环中赛的组委会来讲呢，在车辆的配置上也要和像国际上一些先进的一些大赛提供学习一些先进的经验。我们现在看到的依然是三位领骑的选手，24号丹尼斯，后面是埃尔琴。那么现在呢，这几位选手呢，应该说他们的体力消耗要远远的超过在后面的主集团当中的选手，尤其是我们现在看到三位选手表现出来的这个面部表情，也是相对来说比较吃力，而且呢，他们也是尽量的压低自己的身体来减小风阻。而在后面主集团当中，我们现在看到，那么选手们，尤其是黄山选手鲍里斯，在自己队友的掩护之下，处在整个主集团的最前方。那么相对来说，骑行起来啊，包括他的骑行姿态和表情来看，相对来说都是比较轻松的。因为我们常说，在公路自行车赛当中呢，选手的这种所谓的借风和破风的这种作用。那么处在整个队伍最前列的这个选手呢，他对于风阻对于他的影响呢会更大，会更多的消耗他的体力。而在他身后紧随其后的这些选手，可能从风阻的角度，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空气动力学的角度来看，可能要承担的风阻要小很多，大概能够比在前面领骑的选手要节省30%左右的体力啊。这是有专门的数据在经过了风洞测试之后得出的这样一个数据。现在我们看到24号丹尼斯也是和自己的队车在做一个交流，那么他的教练呢也在给他提供一些帮助。好，这是175号武南，来自于捷安特卓比奥斯后轮爆胎。武南这位选手呢来自于黑龙江，也是非常优秀的一位选手，在前不久刚刚结束的锦标赛当中呢也是拿到了冠军。我们看，相比于刚才维塔利的技师更换后胎的时间呢，武南的技师给他更换时间的相对来说要长一些啊，也是损失了将近1分钟的时间。而且呢，不仅仅是损失了时间，对于武南来讲呢，因为大集团已经过去了，他自己呢落在整个大集团的后方，那么对于他来讲呢，要想快速的回到大团当中啊，可能肯定是要第一要耗费一些体力，第二呢对于他来讲呢也是承担着一些压力，他要不停的去追赶前面的大集团，这样的话呢也损失了自己之前在集团当中的一个不错的位置。161号来自于台北 RTS 森迪克车队的鲍里斯。鲍里斯这位选手呢是来自于俄罗斯的一位选手，那么个人的冲刺能力呢非常强，在去年的环太湖的比赛当中呢也是多次登上领奖台，获得赛段的冠军。鲍里斯呢也是曾经征战过环法车队，是一名优秀的冲刺的选手，而且呢经验非常丰富，转战于欧洲的多支职业车队。那么从2012年开始呢签约台北 RTS 森迪克车队之后呢，
也是焕发了自己职业生涯当中的第二春。啊，确确实实，阿杰斯森迪克这支车队也是给鲍里斯提供了充分的发挥的空间，把他作为自己车队的主将。的确呢，他也是用自己的这种优异的成绩来回报了车队对他的这种信任和支持。嗯，我们来看这个赛道呢，设置呢非常有意思，一个180度的一个折返点，在这个过程当中呢，选手们要把自己的速度降到很低，才能够确保安全的通过这样一个折返点。那么在通过之后的直道上呢，又要迅速的恢复到之前的速度，这对于选手来讲呢，可能从节奏上和体能的节约上呢，会打破他自己已有的这种节奏，尤其是在整个大团在通过这样一个折返点的时候呢，也是比较危险，很容易会发生车手之间的碰撞。好，我们现在看到的是41号维塔利。那么今天的比赛当中呢，会有一个4级的爬坡点，第一个通过4级爬坡点的选手呢，会拿到一个积分。我们看看维塔利在这个赛段当中呢，会不会去拼这个途中的冲刺点啊，爬坡点，会不会去拼这个途中的爬坡点？如果能够拿到这个1分的积分呢，他将会继续扩大自己在爬坡积分榜上的优势。哦，我们现在看到的是16号，来自于克里斯蒂娜手表队一名选手。也是在充当一个搬运工的角色，自己呢现在除了赛车上的水壶之外呢，自己带了5瓶水，哦，还要继续，这是也是选手呢在比赛的过程当中啊，充当了一个搬运工的角色，自己退下来来跟对车做交流，然后呢把最新的一些战术安排带上去，同时呢也是一个人携带多瓶水瓶来上去给自己的队友分发，这其实也是一种战术的配合，这是被我们看作是公路车比赛当中团队配合的一种常见的方式。嗯，我们现在看到在整个主集团的前方，选手们也是在奋力的追赶前面的领级的选手。我们也是看到了原点山维塔利处在整个主集团的最前方。那么今天的比赛呢是在武汉来进行比赛，从武汉的江夏出发前往蔡甸。那么在83.3公里处呢，会设有一个4级的爬坡点。啊，这个设置呢也非常有意思，因为今天的比赛呢还有另外设置了3个途中的冲刺点，而第二个途中冲刺点的距离呢是75公里，在经过8公里之后呢，马上就要面临这个4级的爬坡点，两个点的位置呢相距的距离呢非常近。那么在这个时候呢，选手们也是选择要去提前的补充一些水分和能量，因为今天武汉的天气啊非常的炎热，啊气温非常高。那么我们常都知道武汉也是中国非常有名的火炉城市，气温高闷热，那么对于选手们来讲，在这样的一个天气当中比赛，那么消耗的体力可想而知，所以呢尤其是在这种天气当中的选手们耗费的水分会比较大。我们现在看到裁判在给3位领级的选手提示他们与后面主集团当之间时间的差距。在这呢，我们也是要提醒广大的自行车爱好者，其实呢在骑行的过程当中补水呢是要讲究一些科学的方法和依据。那么很多的朋友呢，在骑行过程当中呢，都会选择在口渴的时候大口的去喝水。其实这种方式是，不太正确的。那么职业选手的做法呢，都是在还没有觉到自己就是渴的厉害的时候呢，他就已经开始要提前补水了。那么他们往往都会有自己的一个节奏，啊，比方说在经过了多少公里或者经过了多长时间，啊，他们都会
按时的去补充一些水分，而在补水的过程当中呢，都是少量多次，因为往往当我们感觉到口渴的时候呢，其实你这时候身体里面是已经缺乏水分了，所以呢，一定要在赶在你觉得口渴之前，就要开始要补充水分，这样的话呢，能够保证我们身体呢，不会因为缺水或者缺少电解质而导致肌肉过早的出现抽筋或者过早的出现疲劳的这样一个状态。而且呢，在补充水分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小口多次，因为我们在大量喝水的时候呢，会导致我们的胃部会有一些膨胀。那么在我们骑行的当中呢，我们都知道公路车的这个骑行姿态呢，趴的比较低，在这个时候呢，如果喝水喝的太多的时候呢，会压迫我们其他的内脏器官，也是觉得非常的不舒服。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很容易也是出现一些身体上的不良反应，所以呢，在补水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每一次补水的量要少，而且呢要有节奏的去补水，少量多次。当然了，往往在补水的过程当中还要提醒大家注意的就是，一般职业选手在比赛的时候呢，我们看到他们的水壶当中装的这些饮料啊都是有颜色的，他们在比赛之前都会根据自己的条件和根据自己的体能或者是比赛的情况呢，会选择一些像糖粉，一些能量饮料，或者是一些补充维生素电解质的饮料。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很少有选手呢会在骑行过程当中大量的补充我们常说的白水，因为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啊，大量的补充白水反而会容易导致我们身体当中电解质过度的流失啊，其实不好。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位81号选手来自挪威银行队，那么他跟也是在拿补给的饮品。那么往往在比赛当中啊，我们刚才看到选手们会跟车队上有一个交流，哎，手把手的就是这个动作，现在看到就是这个动作。那在这个时候呢，往往队车会加油提速啊，那么选手在把着水壶的过程当中呢，可以借力来提高自己启动的一个速度，快速的返回到大堂当中。那么我们现在看到的依然是主集团行进的状态，那么现在的道路呢也是有所变窄，那么前面呢依然是三位兔子选手突出去，在整个主集团的前方领骑。那么目前在个人的成绩榜上，排名第一的呢是来自于台北 RTS 森迪克车队的鲍里斯，那么他与排名第二的选手之间的差距呢是10秒钟的一个差距。那么排在第二名的选手呢是迪诺，那么这位选手呢跟鲍里斯之间差10秒，那么排名前五位的选手相互之间的差距呢也不是很大，排名第五的维塔利与排名第一的鲍里斯只有12秒的一个差距。所以呢在目前的比赛当中呢，黄山的争夺呢也会相对来说比较激烈。那么今天三位突出去选手当中呢，其实并没有鲍里斯目前要重点盯防的选手，所以呢相对来说目前他在主集团当中行进的还算是比较平稳。那么现在我们看到的呢是处在主集团最前方的来自于台北 RTS 森迪克车队的4名车手，其中包括黄山的拥有者鲍里斯。那么现在我们来看鲍里斯现在所处的这样一个位置啊，很有可能是为了后面的冲刺途中冲刺点来做准备。目前呢鲍里斯在冲刺的积分榜上呢是排名第一，31个积分，但是呢他只领先第二名迪诺1分，迪诺呢现在的积分是30分，
所以呢，今天有三个途中冲刺点，每一个途中冲刺点的第一名呢将会获得五分的积分，所以呢，对于鲍里斯来讲呢，他至少要拿到其中的一个冲刺点，才能够保证自己在冲刺积分榜上的优势。那么其实对于鲍里斯来讲呢，比较实际的一个做法就是设法来抢到第一个途中冲刺点，然后呢退回大团，看看后面的两个途中冲刺点有没有机会能够冲上。如果没有机会冲上呢，要确保在终点前的冲刺呢，看看能不能排名比较靠前。因为我们知道第一个冲过终点的获得赛段冠军的同时呢，也会获得16个终点冲刺的积分，那么这个积分的分数呢是比较多的，所以呢鲍里斯应该会去保最后的终点冲刺。现在三位在最前面领旗的选手啊，也是非常的辛苦，因为今天的天气呢确实是非常的炎热。但是我们看前面的三位领旗的选手能否坚持到最后的20公里的距离，如果呢能够进入到环湖的这个赛道当中呢，那么路途因为比较狭窄，所以呢很有可能会保持一个优势。现在我们看到的是主集团。那目前呢，主集团的几名选手也是试图从主集团当中突围出来，来追赶前面的领旗的选手。我们来看96号选手也是站起来来调整一下自己骑行的姿态，的的确确在经过长时间的骑行当中呢，选手们的这个腰部啊会比较疲劳，所以我们刚才看到96号马克思也是站起来之后呢挺一挺腰来放松一下自己的腰部的肌肉。那么现在121号埃尔琴呢是选择补充一些水分，那么由此也可以看出前面的这三位的领旗选手的体力的消耗呢要远远超过后面主集团的选手。从他们刚才表现出来的踏频和现在我们看到的主集团尾部的这几位选手的这种蹬踏的速度相互比较来看呢，他们的速度和踏频呢要比这些后面跟随主集团的选手要快很多。因为我们都知道刚才也是提到了这个风阻的问题，而在主集团当中尤其是跟随在尾部的选手其实是在骑行的过程当中呢会节省很多的体力，相对来说呢骑起来也是比较的轻松，那么反而是这几位在前面突围出去的领旗选手啊确确实实非常的辛苦，希望这几位选手能够把他们的领旗的优势最终转化为胜势，能够把这种优势一直保持到终点。我们看目前整个主集团前方也是拉得比较开，这说明呢前方的主集团的速度比较快，也是表现出了一定的追赶的意愿，因为很有可能主集团也是意识到在最后20公里呢路段会变得比较狭窄，那么在那个时候再去追击前面的选手呢可能就比较困难了，所以他们也是希望能够尽早的把这三名选手抓回来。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来自于中国恒翔车队的一名车手在后面紧紧的追赶。42号来自于科尔斯车队。那么其实像刚才这样的动作呢按理说是规则所不允许的，但是时间比较短，所以一般呢在比赛当中呢裁判都不会去过于计较，
但是如果呢选手出现这样长时间借助外力的话呢，裁判会予以警告，并且在赛后呢会进行相应的处罚，甚至说有的选手会因此啊被罚掉比赛的资格。现在我们看到从整个主集团当中也是拉出了多名车手，组成了一个小小的追击集团来追前面领旗的选手。明显感觉前面的这几位选手的速度啊要比刚才要慢了一些，当然了这也是一个小小的爬坡路段。艾尔琴也是跟自己的对车要一些补给。好，也是借助一定的力量快速的跟上前面的另外两位选手。我们刚才看到巴库车队的对车呢也是给其他车队的两位领旗的选手滴一滴水来提供一些帮助。其实呢有的时候呢在职业赛车车队的比赛过程当中啊，对车与其他队的队员提供一些帮助呢，这是非常常见的一种现象，也是在职业比赛当中啊大家互相帮助的一种体现。当然了这种帮助呢是非常有限的，所以选手们来讲呢更多的时候在比赛当中还是要依靠自己的对车。现在我们看到的是总裁判处在整个主集团的最后方，一般在比赛当中呢会设置三名左右的汽车裁判啊，三辆裁判车会处在主集团的不同的位置，有的裁判车呢是跟随前面的领旗集团，有的选手呢有的裁判车是跟随主集团，而有的裁判车可能是跟在大团的尾部啊，根据不同的位置来观察不同的选手。这也是一个小小的上坡的路段。看来这段路面呢是比较颠簸。其实对于主集团来讲呢，在这个时候呢是要发力的一个时间了，因为比赛呢在逐渐的接近尾声，那么如果进入到我们刚才提到的最后20公里的这段比较狭窄的湖畔的骑行道路的时候呢，再想要去追赶前面的突围选手呢就会变得非常的困难。我们看主裁判也是非常的辛苦，一直在车外观察整个比赛的情况，不断的提醒很多的机动车要远离运动员行进的这个主集团，而且呢要时刻注意选手们在比赛的过程当中有没有犯规的动作，或者有没有一些突发的状况。现在我们看到呢在追击的集团当中呢，这是152号来自于恒翔队的马光通，
前面的领先的选手已经率先的通过这个大桥了。那么目前呢，整个主集团也在陆续的通过武汉的长江大桥。这是刚刚我们看到选手们陆续的通过了这次比赛当中的这个赛段的一个四级的爬坡点。这是刚才我们提到的追击集团，他们在努力的追赶前面的领先选手。我们看在通过这个爬坡点之后呢，马上要下桥的时候，经过一个下坡的赛段，看看主集团是不是也利用这样一个优势，下坡的一个优势来提升一下速度，缩短一下与前面领先选手之间的一个差距。依然是来自于台北 RTS 森迪克车队的车手在前面带领整个主集团的追赶的速度。41号原点山的拥有者维塔利，选手们在这个时候要补充一些水分，但在这个过程当中啊，选手们一定要注意，因为在这个时候呢，下坡速度会非常快，整个主集团的速度呢非常快，所以呢，在补充水分的过程当中啊，一定不要时间太久，否则呢，一下子被主集团拉开之后呢，再去追赶的话，要耗费更多的体力。152号山东恒翔队的马光通，非常年轻的一位小将，也是我们在去年全运会当中大组赛的冠军。我们来看前面的这个小的领骑集团呢，有20名左右的选手，速度非常的快。现在我们看到刚才在前面单独领骑的3名选手，121号埃尔琴、21号丹尼斯还有马克思，也已经回到了前面的这个小的领骑集团，大家组成了一个阵容更加庞大的领骑集团，在前面领骑。应该看到呢，今天的比赛确实气温因为比较高，比较闷热，那么选手们也是大量的补充水分，频繁的要对车补给。所以呢，在这个时候呢，选手们也要注意，因为最后20公里处呢是不允许再进行对车补给了，所以呢，选手们也是要提前在停止补给之前呢，要储存一部分的饮料，而且呢也要注意一下补充水分啊。这就是我们提到的最后20公里进入到环湖的这个赛道，非常的漂亮，风景非常漂亮，但是呢我们也是看到了路线非常的窄，这样的一个路面的宽度呢只能容许一辆机动车通过。哎，在这个时候呢，如果突围出来，这3位选手是非常聪明的，抓住时机从这个赛段当中突围出来。那么我们也是看现在整个主集团被压缩成了一个非常长的一个队伍，在这个时候呢，其实主集团如果想要发动有效的追击呢是很困难的，而且呢处在整个大团后方的位置的选手想要在终点前卡住一个比较不错的位置也非常的困难，因为呢没有空间给他们提供。21号米利安、66号
米查尔。66号米查尔呢，这是之前环中赛第一阶段的黄山拥有者，来自 BDC 马可波洲际队，也是一名实力非常优秀的选手。米利安来自于捷克杜卡拉车队，另外一位选手呢，我们看来自于哈萨克斯坦阿斯塔纳车队。三名选手率先从主集团当中突围出来，好，接近终点。现在我们看车辆引导提示，机动车要分流，这就意味着比赛已经接近终点了。那么目前的主集团跟前面领旗的选手呢，大概还有20秒之间的差距。现在来看，主集团是很难再把前面三名领先的选手追回了。啊，应该说在今天最后的20公里的这个赛段确实是非常的关键啊，对于比赛起到了一个胜负的关键手。那么选手们也是充分的利用了地形的一个优势。其实主集团可能有些大意了，把选手们放出去之后呢，很难再组织有效的追击。现在就剩下三位选手在终点前进行个人速度的比拼。我们看阿斯塔纳选手现在排在第一，第二位的是66号米利安，第三位是捷克杜卡拉车队的丹尼斯，后面呢选手依然在争夺尽可能靠前的排名。我们也是看到了黄山的拥有者鲍里斯，因为获得赛段前16名的选手都会有积分啊，依然是有拼抢的可能性。鲍里斯在这个赛段很可惜。没有拿到赛段的冠军。那么在这个赛段的比赛结束之后呢，因为前面领旗的选手跟后面大集团的时间差比较大，所以呢很有可能鲍里斯也会丢掉自己的黄山。阿斯塔纳洲际队的35号尼尔获得了赛段的冠军。那么来自 BDC 马可波洲际队的卡米尔是获得了第二，那么来自于捷克杜卡拉洲际队的米兰获得了第三。米兰这位老将呢是非常有经验的一位老将，虽然年龄比较大，但是呢确实表现出了非常强的竞技状态。米兰在2012年的环太湖上也是获得了个人总成绩的第一啊，一直保有黄山。阿斯塔纳这支车队呢确实单兵作战能力非常强。看排名第一的是瓦蒂姆135号来自阿斯塔纳，第二名是米查尔来自 BDC 马可波洲际队，米利安是获得了第三，来自于捷克杜卡拉车队。薛超华来自卓比奥斯排在第10位，这是今天这个赛段当中成绩最好的一位中国选手。我们现在看到的颁奖情况，21号来自捷克杜卡拉车队米兰一位老将，非常有经验的老将，那么最后也是凭借着自己优秀的比赛经验吧，获得了这个赛段的第三。 BDC 马可波洲际队的66号卡米尔获得了这个赛段的第二名。这是获得这个赛段冠军的选手，来自阿斯塔纳。
三名选手的确也是非常不容易，共同为选手颁奖，利用了最后二十公里赛段的一个赛道的优势，把自己的领先优势转化成了胜势。最后呢，是三个人终点前的单独的比拼，那么获得了赛段的前三名。135号瓦蒂姆，那么在这个赛段结束之后，瓦蒂姆获得了赛段的冠军，同时也获得了黄山。那么这也是22岁的瓦蒂姆职业生涯当中首个环赛当中的赛道冠军，同时呢，通过这个赛道冠军，他也是把黄山揽入怀中。那么鲍里斯呢，今天也是非常的可惜啊，可以说是有一点大意失荆州的意思啊，一直跟在主角员后方，但是呢，最后因为赛道过于狭窄，并没有追上前面的领级选手，非常遗憾，丢掉了黄山。那么，当然在后面的比赛当中呢，鲍里斯还是有机会。武汉市局级局长王沈顺，现在颁发的是代表爬坡积分第一的袁简山，维塔利获得了袁简山。那么在今天的比赛当中呢，是有一个四级的爬坡点，那么通过这个爬坡点之后呢，可以拿到一分的爬坡积分。那么在今天比赛当中呢，24号丹尼斯是抢到了这个爬坡点的积分。那目前呢，在爬坡积分榜上，维塔利、丹尼斯和山东恒翔的赵京彪同样都是积一分，而维塔利呢，因为自己的个人总成绩更靠前，所以现在呢是凭借着总成绩上的优势获得了袁点山。现在看到的是中国恒翔的151号王美银获得了代表大中华最佳的白山。王美银也是到目前为止发挥最为出色的一位中国选手。目前在大中华的成绩榜上，王美银排在第一，领先第二名薛超华3秒钟。三联区委副书记王小武和中国人寿财产保险股份有限公司湖北省分公司。那么他的队友赵京彪呢是排在第三名。副总经理。那么薛超华刚才我们看到在比赛当中也是出现了一些机械故障，看看在后面的比赛当中呢有没有机会能够超越王美银获得大中华最佳的白山。王美银确实在今天比赛当中也是表现得非常出色。那么现在我们看到的是获得冲刺第一蓝山的选手，获得蓝山的选手是来自德国斯图加特洲际队运动员 Tino。 Running for Team Stuttgart, please welcome Tino。 目前获得蓝山的选手呢是迪诺。下面我们荣幸的邀请迪诺，在之前的比赛当中呢只落后鲍里斯一个积分，那么今天迪诺在终点前的冲刺，因为排名比鲍里斯靠前，所以呢，今天也是超越鲍里斯，排在了积分榜冲刺积分榜的第一位，获得了蓝山。那么在这个赛段结束之后呢，迪诺现在是积42分，
领先鲍里斯11分。这样的话，看鲍里斯要在后面的赛段当中加油了。迪诺在这个赛段当中呢，是获得了第四，获得了12分的一个冲刺的积分，所以呢，反超鲍里斯11分。下面颁发的是黄山。来自阿斯塔纳洲际车队。下面我们邀请武汉市人民政府副市长利姆，在这个赛段当中呢，应该说是大丰收，获得了赛段冠军，同时呢，也是把代表个人总成绩第一的黄山揽入怀中。瓦蒂姆呢，来自阿斯塔纳洲际队，一支非常实力非常强劲的车队。那么今年22岁，非常年轻，这也是他在职业比赛当中首个职业环赛的赛段冠军，同时呢，也是第一次穿上黄衫，非常的兴奋。当然了，瓦蒂姆在今天的这个比赛当中呢，也是的的确确表现得非常的，实力非常的强劲，那么也是把优势保持到了最后。目前呢，瓦蒂姆是排在了个人总成绩榜的第一位，但是呢，他只领先排名第二的米兰4秒钟。那鲍里斯在这个赛段之后呢，掉到了第四位，落后第一名的瓦蒂姆18秒。当然了，这个时间上的差距呢，并不是很大。我们期待选手们在后面的赛段呢，有一个更好的发挥。那么也是感谢大家收看我们这个赛段比赛的转播，是由郭强为大家解说的，谢谢大家的收看，再见。啊，可以理解运动员的脸上洋溢着灿烂的笑容，这是汗水和泪水的结晶，我们走在了一起，把掌声送给四位选手。